陈淑英，我不等了。我何德何能让石燕独自跨过欺骗与谎言后依然选择站在我身边？石燕，虽然我让我们开始不完美，但我是真的喜欢你。我想跟你有个完美结局。石总，说一声，我正在追求淑英，我非她不可。郑淑玉她想要什么，我有的我都会给她，我没有的也会想办法给她。但无论她想要什么，都只会想从我这儿得到。我喜欢你，我也喜欢你，我一定会好好爱你，并不错。下雪了，是初雪。就这么喜欢下雪？没听过吗？说初雪那天在一起的人是等于落雪。那我们可以永远在一起了。谢谢。谢我什么？不是谢谢。